这个没有，这个就是没有拍。没有没有。这个就要走过去，然后自己走上去。妹妹，搞不好你要我先你拿给我。这是个大飞机啊。要滑行到这个。我坐那个。我想要看这里面。这样不知道。那就是都会这样啊，把它这样。那个红光只会让我们没有没有这样。这都是在这里面。我就没有，没有。是要洗。差不多感觉要起飞了。是那一台吗？对，有点刚飞下来。哦，是刚飞下来。那台，我看到那台在动。那飞了。哎，那台，那台。现在不明显，但是我看到它动，就是美丽嘛那个方向。有一个哦。它在转弯的，转弯的很小。对，转弯的。那台。我有看到吗？各位，你们要跟他谈的下去，我说下去。飞了。哦，要飞了，要飞了，怎么样？它很小台。它好像很小。它很小台。我也觉得。你叫错人了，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这个。你先找错人了。应该是那个小小的一台。说你如果对。是小飞机。他就认识了。他开到哪里去了？已经飞起来了。他怎么走到那边去就不见了？不是他开到那边去就不见了。对啊，跑去哪里？就是那个消防大他去往那个华信那边接人。哦，你说那是贵宾室？接火车。哦。这台是不是这样飞的？这台大的。哦，
退出去了，他退出去了。澳洲的吗？对，这还是大牌的。这还很会飞哦。你看，有个女人一直在追那个飞机耶。他带那台飞机往后走。在飞吗？它是空中。刚下来那一台。等一下，空中飞人。哦，重飞人。终于。它里面有带人。它里面有坐人。我刚刚不看到他登机。那应该就，那为什么登机？除非他把撞到人家了。把处理的话就把你不能说我把你带去前世。一定要有他自己位置，他因为需要把我后面来上。现在机长2个，现在这边有2个机长，这边2个机长，2个机长。一个是空中飞。这个机看他长。飞哪里？飞。又一台飞下来了。哎，飞机怎么那么奇怪？搞什么鬼啦？跟你这样讲。搞什么？你以前住这里，你不知道这里？反正我不知道。不知道频率很高。哎，妈妈，所有飞机都不见了呢。它在那里啊，没有不见，它在那里啊，它不是被带到那里吗？